现在娱乐圈老早就不全是专业院校毕业的人了，很多跨界的人也在里面风生水起，有运动员、网红等等。比如说董力也算是跨界的，前不久董力现身，运动员的身材，演员的颜值，想要不红多难哦。来看一下藏天的董力，穿着白色的短袖搭配黑色的裤子，看上去真的是个清新又高瘦的男孩子。你看小哥哥这个大长腿，男生估计都羡慕。当然了，董力能够有这样的身材，都是因为人家曾经是个运动员。接着看董力的颜值，一看就是属于小清新的那种类型，素颜的脸上虽然看着不是那么光滑，但是起码感觉还是比较白净的，符合年轻人那种帅气的脸庞的标准，男生又要羡慕不已了吧。我们看到董力这个颜值有了，身材也有了，那么他整个人的形象气质就不会差了。所以我们再回来看看整体形象的董力，真的比一般的明星都要帅，一看就是要出名的那种类型啊。高大的董力即便是不需要怎么打扮都会很帅，你看只需要一件白衬衫再加上一条黑色的裤子，一个高瘦的小帅哥就呈现在我们的面前了。小编要说，这么高颜值的小哥哥，请给我来一打呢。你看穿上白色的条纹衬衫搭配黑色的裤子，脚上只需要简单的白色板鞋就够了，刚好背景又是在图书馆，所以我们看到他是一整个学长的气质，想不想和这样的学长谈恋爱？得益于董力超高的颜值，还有这个超完美的身材，所以我们看到的董力都是非常有型的，尤其是他穿上西装以后，这种单品最能呈现一个男生的真实气质了呢。看他穿着一套深色的西装，真的非常斯文干练，而且型男范十足。虽然董力的年纪不算是太大，但是呢，他那种男人的魅力还是在的，长得这么好看，颜值这么高，感觉以后一定能够更红。好了，看完董力的形象外表，你有没有被圈粉了？你觉得董力帅不帅呢？We'll be right back.